呼吸中止其实它是归类在我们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有没有听过人家打呼？在一般民众身上，你可能就是它这个就是叫标准的呼吸中止。哦，那每次中止就会自己 Q 自己起床。对，没错，那是大脑叫你醒过来，因为你没醒，你有危险，所以大脑强制叫你起来。所以你在长时间一直醒过来的时候，就会变成，然后会有一些身体的反应。那这些反应我们这边不多说。哦，那有兴趣的可以上网再查一下这个呼吸中止是什么。那你有想要更了解的，底下留言告诉我。